Pico 的振动异响诊断仪呢，在全球已经是超过二十个汽车品牌在用了，都是他们的专用工具。像左边这个是奥迪的，中间这个是通用的。那第一节课我们说过，示波器是超过25个汽车品牌在用，然后振动异响这个设备呢是二十个。那在国内的话，在丰田啊、雷克萨斯啊、蔚来等 4S 店的话，你们都可以看到他们在用我们的示波器，还有我们的 LMH 诊断设备。